进入冬天啊，如果冷车启动有听到嗖啦响的话，一定要引起注意啊。如果是10几万公里的话，肯定是这个链条导板脱落了哦，这个可大可小，要及时处理。东西是很小哦，只要更换这2个液压的调节器哦。但是技术难点就是要重新对正时哦，这个非常考验技术的哦。你看一下，我们不落发动机的情况下，人要趴在上面做哦，很考验腰力跟技术力。这台车子37万公里了哦，才出现这种嗖啦啦的声音哦。关键是你看一下哦，这个机油发动机盖子拆下来，里面嘎嘎新哦。22万公里之前，它是在四店一直做保养。22万到37万公里是在来我这里做的保养了，所以我们的机油是官方授权的机油，这个东西绝对假不了，只有正规的机油才能做出这种效果来的，根本不需要什么狗屁的添加剂、保护剂